电冰箱的电气系统与故障的维修方法。这一讲首先介绍风冷式冰箱的电气系统。在正常状态下，220伏交流电压从 A 端与气流调节器温控电热丝连接，再与门灯连接。温控器与除霜定时器连接，再分两路，一路接风扇电机，另一路再与压缩机相接。除霜开关一路接化霜加热丝与排水口加热丝并联，再与除霜温控器组件相接。PTC 启动器与启动电容和 S 端子相接。我们在维修风冷式电冰箱的化霜超热保险和化霜开关触点时，必须在确定制冷系统正常的情况下，才能检查出它们的好坏。下面结合风冷式电冰箱电气系统，向大家介绍几个常见故障的维修实例。在实际维修中，如果遇到有台风冷式电冰箱压缩机不工作，我们该怎样维修呢？首先断开电源，测量温控器，经测量温控器导通正常，测量化霜定时器2、3端子，测得结果不导通，说明此时化霜器处于化霜状态。用一字改锥顺时针缓慢旋转凸轮主轴，当听到触点接触声时，测量化霜定时器3、4端子，发现导通。再检查温度超热保险丝，发现温度超热保险丝已经熔断，说明化霜温控器性能不好。由于化霜温控器性能不好，在除霜时蒸发器温度已经升高，双金属温控器不能自动断开，使温度超热保险熔断，从而切断了化霜加热器的电源。通常这类问题的处理方法是更换温度超热保险和双金属温控器，换新的元器件后，压缩机恢复正常运转。一台风冷式电冰箱，压缩机运转正常，但制冷效果差，这种故障又该如何处理呢？先将电冰箱通电运行1小时左右，检查冰箱运行情况，按住风扇开关，电机能启动运转，打开蒸发器盖板，发现蒸发器上已经结满霜，封路堵塞，表明化霜器不能正常化霜。测化霜温控器已经开路，说明化霜器刚开始化霜，化霜定时器就运转，停止化霜。更换化霜温控器后，电冰箱恢复了正常的制冷效果。
台风冷式电冰箱压缩机运转正常，但制冷效果差，与前一种故障现象相同，是不是同一种原因造成的呢？检修时，先接通电源，检查风扇电机，用手按住风扇开关，发现风扇电机不运转，断开电源，用万用表测量风扇线圈阻值正常。通电后，测量其电压220伏正常。用手拨动风扇叶，运转不自如，说明风扇轴缺油。拆下风扇电机，将机油注入油电后，把电机组装并安装好。通电观察，风扇启动运转自如。经过近2个小时试机运行，冰箱制冷效果较好。一台风冷式电冰箱，压缩机运转正常，制冷效果也正常，但是用户反映冷冻室内的食品是冻的，在规定的冷冻期限内，食品常有异味，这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呢？根据这些故障的现象，可以判断电冰箱的制冷系统正常，故障应该出在电气系统。首先通电，检查温度控制器所控制的温度是否正常。经检查温度正常，把橱窗定时器调到化霜状态。检查冷冻室内的化霜温度控制器，发现双金属温控器温度到18度才断开，而正常时应在8度左右断开，可以断定是化霜温度控制器损坏。由于化霜温度控制器的失控，冷冻室内的食品在化霜时被解冻，然后制冷时又冷冻，如此循环往复，使食品产生异味。解决的办法是更换新的化霜温度控制器，将橱窗定时器调到化霜状态。通电试机，用电子温度表观察冷冻室的温度，经测量，化霜温度控制器在8度左右时能够及时断开，说明化霜温度控制器恢复正常。接下来为大家介绍电冰箱的制冷系统。制冷系统的基本原理在第1讲已做了重点讲述，下面着重讲述制冷系统的维修方法。先介绍电冰箱制冷系统的检漏。电冰箱制冷系统的检漏包括对电冰箱焊接点检漏，对电冰箱制冷系统整体检漏，对电冰箱制冷系统高低压管路的检漏。查漏点为什么需要多种方法呢？我们可以根据电冰箱的工作原理得知，电冰箱工作时，制冷系统中冷凝器处于高压状态，压力在12个表压以上，而低压部分蒸发器的压力则处在 0.2 到 0.5 个表压左右。
电冰箱停止工作时，制冷系统的均衡压力在2个表压左右。如果高压管路系统有漏点，电冰箱在工作时泄漏速度比较快。如果低压管路系统有漏点，电冰箱停机时泄漏速度比较快。因为蒸发器加压减漏时不能加压过高，以免损坏蒸发器，所以分为高低压2种方法减漏。下面我们来介绍这几种具体的减漏方法。对电冰箱焊接点减漏。首先观察所有能看到的焊点，看每个接头是否有油迹。有油迹的地方就是漏点。对电冰箱制冷系统整体减漏。打开电冰箱的加注管口，将修理阀、工艺管及氮气瓶连接好。打开氮气瓶阀门，对电冰箱制冷系统减漏。根据蒸发器结构形式，吹胀式的蒸发器压力调节在8个表压以下。板管式的蒸发器压力调节在14个表压左右。然后用肥皂沫抹在怀疑泄漏的部位上。如果肥皂沫冒泡，说明此处有漏点。对电冰箱制冷系统低压管路减漏。焊开回气管，与修理阀、工艺管及氮气瓶连接好。断开毛细管与干燥过滤器端，封死毛细管口。加压减漏时，吹胀式的蒸发器压力调节在8个表压以下。加压时要保持表针缓慢上升，以防压力过大损坏真空压力表、蒸发器等部件。板管式的蒸发器压力调节在14个表压左右。然后观察压力表的压力变化情况。如果压力保持不变，说明低压管路没有漏点。如果压力明显变小，说明低压管路有漏点。对电冰箱制冷系统高压管路减漏。断开毛细管与干燥过滤器端，封好干燥过滤器端口。这样做的目的是切断低压管路，单独检查高压管路是否有泄漏。焊开高压排气管，将修理阀与高压排气管焊好。再将氮气瓶的工艺管与修理阀连好。打开氮气瓶，加压减漏，压力调节在14个表压左右。然后观察压力表的压力变化情况。如果压力保持不变，说明高压管路没有漏点。如果压力明显变小，说明高压管路有漏点。接下来介绍电冰箱制冷系统抽真空。电冰箱的制冷系统检漏合格后，
在重新加制冷剂之前，要抽出全系统管路中的空气，并排出水分，以保证所加的制冷剂能在系统中很好的工作。下面为大家介绍几种抽真空的方法。第一种方法，低压单侧抽真空。这是最基本的制冷系统抽真空方法，可利用施压减漏时接在压缩机加注管上的3通检修阀进行，不必另外再接焊口。操作时，将真空泵与3通检修阀连接妥当。开启真空泵，检修阀中的压力表针越向负压值方向移动，说明制冷系统内真空度越高。在抽真空过程中，也可以将自身压缩机开启，利用机体升温，可以使水分变为蒸汽抽出，同时能促使高低压2次循环，缩短抽空时间。特别是对旋转式压缩机更为有利，可以防止在低压单侧抽真空时，使制冷系统内的空气不能抽干净。低压单侧抽真空的好处是操作简便，焊接点少，可以减少泄漏。它的缺点是对制冷系统抽真空效果差，在抽真空时还应合理的选用加注管的连接管粗细。如果管子选得太细，抽真空效果差；如果管子太粗，最后封口比较困难。这是选用直径6毫米工艺管的封口情况。焊接工艺管一般用直径4毫米到直径6毫米的连接管较为容易封口。第二种方法是高低压2侧抽真空。高低压2侧抽真空的方法是，在干燥过滤器的进口处加设一工艺管，与压缩机上的加注管用2台真空泵或并联在1台真空泵上同时进行抽真空。焊接好干燥过滤器，焊接好干燥过滤器与工艺管端，将毛细管连接好，再将4通修理阀的另一端与工艺管连接好。焊接好后，开始抽真空。高低压2侧抽真空可以克服单侧抽真空的不利影响，能使制冷系统在较短的时间内获得较高的真空度。但是要增加一个焊接点，操作工艺较为复杂。高低压2侧抽真空能使制冷系统内的绝对压力降低到-76厘米汞柱以下，对提高系统的制冷性能有利，因此近年来被广泛采用。第三种方法，2次抽真空。低压单侧抽真空很难达到使制冷系统内残留空气的压力不高于-76厘米汞柱的要求。
为了解决这个问题，可以采用在单侧2次抽真空的方法。2次抽真空的原理是：先单侧抽真空后，关闭修理阀，将工艺管从真空泵上拆下，关闭真空泵电源，将工艺管与制冷剂钢瓶连接。先将工艺管内空气排出后，再将工艺管与修理阀拧紧，打开修理阀，冲入制冷剂，使制冷系统内的压力恢复到大气压力或略高一些。当压力表上升到 0.1 兆帕时，关闭制冷剂钢瓶阀门，启动压缩机，使制冷系统内的制冷剂蒸汽与残留空气充分混合。运行10分钟后再停机。关闭修理阀，将工艺管与真空泵连接，再进行第2次对制冷系统抽真空。先关闭压缩机，打开真空泵，再打开修理阀门。由于这时系统内残留空气只占很小的比例，经2次抽真空时，空气随制冷剂蒸汽抽出，能大大减少制冷系统的空气残留。最后一种是自身压缩机抽真空。对于需要更换新的压缩机或拆卸清洗换油的冰箱，可采用自身压缩机抽真空的方法。先将回气管和加注管焊接好，并与压力表、工艺管、制冷剂钢瓶连接。把冷凝器的排气管口用胶皮封住，启动压缩机，排除制冷系统内的空气。用100瓦的灯泡加热蒸发器，同时用焊枪沿着制冷剂在管路的流向加热冷凝器，使水分子蒸发气化，从压缩机排气口排出，一直到排气口没有气体排出为止。将压缩机排气口堵住，停止压缩机运转，加入少量的气态制冷剂，等3到5分钟后再启动压缩机，让混合气体从压缩机排气口排出，一直到排气口没有气体排出为止。这时将压缩机排气口堵住，停止压缩机运转。再重复以上过程1到2次，加入气态制冷剂，压力达到 0.1 个表压以上，打开排气管口，并且迅速将排气管连接焊好。加入气态制冷剂，当压力达到 1.5 个表压时减漏。在保证焊点不泄漏时，开机加入制冷剂，直到电冰箱制冷正常。
这一集我们主要介绍了电冰箱的电气系统的维修、制冷系统检漏、抽真空的方法，这是我们提高维修技能的关键。下一集主要向大家介绍电冰箱冲注制冷剂的方法。